他妈的乱出考卷，拜。认真找人家，我今天考完试，他先交卷了，他在门口碰到我就发起，他们跟我保证，好，那今天从现在开始，每堂课他都会坐在我旁边，看看今天会哪些好考卷。好，那我们现在呢，先上课哈。那我们后半段呢，我留下课前再来做考卷的发放跟检讨。那今天中午，我还是有跟助教约哈，因为我们今天是会上新的课程，那所以同学应该在上课的过程里面，应该会产生一些疑问啊，或者是会有些什么样的问题，那你不方便在上课的时候。没人是刚没人是这本不是这本他最后也在检讨说为什么那当然呢我每次上课呢都带了一些小小的好就说他问问题问了问题之后呢会给他一点点小小的礼物那但是每次该来又该回去就我就在想为什么我的问题我应该怎么问再让大家回答的时候呢，比较那个机会呀、或者是比较有理所当然可以拿到一点点的那个文具啊，其实这些都是文具，是在上课或者是学习的时候方便使用的。那后来我想，以后我问问你，尽可能采取选择题。好，一二三四，好，那要不然最差就是。是非题哈，如果用简答题，我想大家都会不知道，也许是我问的方式不好，也许是问的太广，大家不知道怎么回答。所以呢，我也检讨一下哈，未来我的在课堂上呢，要跟同学多一点互动的话，我们该怎么做，可以让这个互动的效果好一点？好，那让我刚对啊，谁进他妈王八蛋不帮我买？其实我还有手。好，这次呢，因为我们期末考考的第八章，所以算一算学习，我们只是在几个礼拜而已哈。所以呢，我们一定要有进步进来哈，要不然的话，我们考试期末考就没有什么新东西。然后最重要的是呢，你如果呢这个下学期上学期没上，你就挪到下学期。那在下学期课程的负担哈，或者是那个。一个新鲜的程度是远大于这个上学期的课程，所以相较之下，下学期的课程会是比较难的，好，因为至少上学期的这个讲的内容里面至少都有二分之一，甚至有的更多是三分之二的课程里面讲过，存货几乎是五分之四是成化的初判里面已经讲过的，好，所以呢。我们今天要先把先讲第七章，那我也不预期今天第七章会讲得完哈，我也没有这样的设算。那不过呢，我们就要先开始我们上个其实考试前没有完全讲完的。我们讲过户资产呢，我们要谈四个阶段的会计处理。第一个阶段就是你取得的时候的入账问题。那取得入账呢，那第一个你要先去评估，或者是先要去。判断的是你要用什么样的会计科目，所以呢，那我们第一上这个是我们上次应该都跟大家解释过了哈，上个礼拜都跟大家解释过了，你要用适当会计科目，好，那比如说房地产，我们不能买房子的时候，因为通常我们是买房屋跟土地啊，你就不能写房地产，好，你必须分别去入账房屋跟土地。怎么去入账？用一个项目买的就是整，土地跟房屋一起买的，那你就是看什么？第一个看房屋跟土地有没有相对市价。那台湾来讲呢，其实还有另外一个可以选择哈，也不是台湾来讲，各个全世界都一样。土地房屋有公告限值，然后土地有公告底价，好，至少可以用这两个官方的数字来做你的成本分摊，好。所以呢，我们说四个阶段，第一个就是取得的时候，入账成本的入账的会计处理。那第一个我们刚谈到的是，你
的路上的会计科目。那第二个阶段呢，第一个一旦养成入账的时候呢，我们就来谈金额啦。这个就是到达可供使用状态之下的一切合理支出。那我们上次谈的就比较简单，谈两个啦，一个就是你现金购买或整批购买，像我们刚讲房地产是整批购买。好，那我们还要谈到呢，你入账的金额的决定呢，一个如果你是自建，自建资产，那自建资产呢到达可供使用状态之前，如果你有借款，那你的利息资本化，资本化的金额怎么算？好，这是我们第七章一开始谈，第七章我谈的比较新的地方就是重点啊。那我们这次考试有考好，那因为呢，我想这个时间也很仓促，虽然这是我第七章讲的第一个重点。至少是第二次考试的唯一重点，但是我也不敢把分数放很高哈，就我只占13分而已。好，那所以可见大家考不好，问题不是出在第七章交心的东西哈。好，这个我们现在先讲，好，按一下表。所以我们要谈，如果你取得的资产的时候，入账的会计处理，我们现在谈几种状况。当时我花钱去买。花钱去干，好，这件事就是我花钱，或者是找别人帮我干，或者是我自己干，都一样。好，第三种情形呢，是我要看如果是什么，是我的人送给我的。好，那至于人家为什么送给我，好，我看到就要点多了。好，通常我们讲呢，基本上哈，因为你不是一个慈善事业，所以不会有人莫名其妙的捐赠给你。所以捐赠呢，最主要的两个可能性的来源就是股东捐赠。好，那股东捐赠的话呢，我们之前在讲法定公积的时候，就已经有提过了，股东捐赠算是资本公积的一项。好，我的投入资本可以分成股本。你怎么那么开心吗？有什么事情吗？可以跟大家分享吗？没有。好，有人送给你什么东西吗？没有。好，你想到捐赠你这么开心哈，你想到谁送你什么东西，所以就开心的不能自已哈。所以基本上呢，我们说呢，一个公司基本上来的捐赠的来源哈，可能会产生捐赠来源就两个，一个是股东。好，那股东捐赠，好，那为什么捐赠？我们姑且不管它哈，因为我们要看它的捐赠，我根据身份别来。好，那股东捐赠占一则，真的是希望公司经营得更好。那但是我们这个不再去看能不能经营得更好，这个其实是在捐赠当时是没有办法很确定的。那我们要看我们当时这个会计处理怎么做。所以当有发生股东捐赠的时候，我是借你这捐赠的资产贷。资本公积被股东捐赠，好，我们说资本公积有两个来源，一个是股本计价，一个是股东捐赠，好，那这个就是这样来的。那股东捐赠如果是一个固定资产，那我入账的金额怎么入账呢？是它的公允价值，好，那在不管那个股东取得这个资产的成本是多少，公司依他取得这个资产的公允价值来入账，好，这是第一个。如果你的捐赠来源，我们现在谈的是什么呢？285页，你受理赠与，好，这是捐赠，你的赠与来源，一个是股东，好，你会计怎么处理？好，那我们说了，它的会计处理是借资产贷资本公积被股东捐赠。那这个入账的金额怎么决定呢？依受捐赠的时候的公允价值入账。好，这是第一个，如果你是股东捐赠，那第二个可能的情形是什么？政府捐赠。好，那你想想看呢，政府怎么敢莫名其妙的赠与？好，赠与这个所谓的也不叫财产，是盈利事业呢。好，所以基本上呢，如果有发生政府捐赠，那一定有什么政府相对要求他的条件啊，所以呢，在这个条件完成之前还没有，就说在这个条件，因为我刚刚讲了，政府捐赠给企业一定不是嘛，不会是无偿，一定都不会无条件的，它一定会有一些条件啊。这些我为什么要讲这些？就是你要自己去有一些的判断。
好，我觉得说，我们现在念的大学，我最近呢，其实在看哈，都是讲说教育，大学教育，啊，那大学教育不能是一个职业训练所，我同意。那大学的教育是要干嘛呢？要训练大家有独立思考、判断的能力，啊，就是要有什么批判能力。那我们也不是要去，一定是所谓的批判，好像是，像有点感那种批判的字眼，让我觉得有点像共产党在这个文革时代的这个斗争哈，啊。那不是那样子，是说你要有独立思考、判断能力。好，所以呢，为什么政府要捐赠？最常有时候听到有些莫名其妙的新闻啊，或者是消息，那你听到当下的时候，你也不要开始觉得怎么事情会这样发生，啊，怎么会发生这种事情？你要先去想想看这个事情的合理性。所以我刚刚就讲了，为什么政府会捐赠？政府给捐赠给企业，可能吗？不可能吧？对不对？怎么可以呢？这个法案上面什么的什么利益输送都一定会要，都不能台面上了，更何况你捐赠是大辣辣的，所以这种一定不会是无条件的赠。好，所以当企业拿到政府的捐赠的时候，它一定有它的相关的条件要求，在条件还没有满足之前，你不能承认收入。我们刚刚讲股东捐赠，你的代方是增加你的股本，增加你的权益哦。那如果除了是股东捐赠之外，其他人的捐赠，包括政府的捐赠，你要承认捐助收入，你要承认收入，因为你无端收到这个东西。好，我们要讲说你拿到这个资产是怎么样去入账，好，根据你拿到这个资产受赠的资产是什么来入账。但是我要谈的是代方，如果是股东捐赠，你的代方不是收入，是权益的增加、资本公积的增加。那如果是放在资本公积，它会有什么影响？第一个，你去想，我股东捐赠的话，我放代方是放在资本公积。第一个，你去想，它影响的是哪个报表？损益表、还资产负债表、现金流量表？哪一个？我就讲三个，有三选一。当我借股东捐赠的时候，我是借资产。好，如果股东捐赠土地好了，借土地，好，那一公里带你入账，在资本公积给股东捐赠。请问下，这个代方的科目影响的是哪三个报表？哪一个？损益表、资产负债表、现金流量表，哪一个？啊？好，资产负债表，今天可以送你一个好了，等你次我拿过来拿去。好，就资产负债表，因为你代方是权益性质的科目，好，那所以股东捐赠它不会反映在损益表上面。那我刚刚谈到了，一般来讲，除了政府那个股东捐赠之外，那第二个可能的来源就是政府捐赠。那我刚也提到哦，除了股东捐赠是代替资本公积增加权益科目之外，其他的捐赠一律都要当作收入，包括政府的捐那个赠与，或者是一般人的赠与，也都要当作收入。好，但我刚也讲了，一般人不会有一部的捐给企业了哈，这因为你这个都是慈善事业，好，所以一般不太会。但是万一好，就是天上掉下来的礼物，人家就要捐你，你也可以，你不会拒绝。好，所以呢，公司要怎么入账？受赠与的单位、公司、企业要怎么入账？那但是呢，你赠与的是什么资产？借资产。但好，我刚刚谈到了，除了股东捐赠之外，我好可能需要写下来好了哈。就是说，在赠与的情况之下，我们现在谈赠与的情况之下，第一个，如果是股东捐赠，我就是借资产啊。在资本公积股东捐赠，
好，我刚刚讲过这个资本公积当然是影响的是资产负债表里面的权益。那第二种情形，你的捐赠呢，如果是来自政府或者是其他人，好，你收到捐赠的时候，你当然是你是借资产。那贷方是什么？贷的是捐赠收入。好，这个前提是如果他就是心情好嘛，然后捐赠给你，没有任何理由，也没有任何的义务，那你大概就可以这样子写。但是我刚刚提到，一般来讲，政府呢，好，政府不会去做这个事情啊。政府要做这个事情，一定有什么？他一定有相对的要求，他一定不会无条件啊。好，所以呢，你想想看，我先不管这个条件是什么，我只要问说，当你的条件未完成之前，你可不可以承认收入？如果不可以承认收入，你必须用什么样子的科目入账？它代表什么性质？好，所以第一个先问一下，因为我其实我觉得我这样问答案已经是呼之欲出了嘛。好，第一个，当政府的捐赠是有条件的，在你条件未满足、未完成之前，你可不可以承认这是你的收入？当然不行嘛，我们收入实现原则要以赚得或者是以实现嘛。那刚刚我们刚谈到，说政府要求的条件你还没有满足，但是未实现，但未实现的话就不能承认为收入，因为我们的收入实现原则。好，我们之前一开始在学会计的时候就讲有一些什么原则啦、假设啦，这其中一个收入实现原则之一，就是这原则之一的就是一个收入实现原则。所以呢，既然我条件未满足、未完成，但不能承认为收入，那不能承认为收入，你可以承认为什么呢？好，会计五大要素啊。因为五大要素，资产负债权益收入费用，我刚刚讲不能承认收入了嘛，就变成剩下四个四选一。当政府的补助他所要求的条件你未满足之前、未完成之前，你不能承认收入，那你可以承认什么？会计五大要素已经去掉一个了，这四选一，资产负债、权益、费用，哪一个？啊？啊，好，你只能说对了，好，负债，好，有点遥远，好，帮我传给他一下，终于我可以送他一个东西，而、不是你的，后面负责，好，好，没错，我就只能承认为负债，因为我有这个义务。好，我有这个义务要去执行，要去满足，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会称之为递延。因为大部分你看到递延什么东西的话，它都是一个什么？它都是在它如果发现在贷方，它就是一个什么负债性质。那如果发现在借方，不过现在会计已经很少用递延借项了，它就会是一个资产。好，当你发生在递延是在贷方的时候，递延捐助收入或者叫做补助收入也可以。好，好，所以当政府，我要强调的是，第一个我要告诉你说，政府不会无端的送给你东西，政府绝对不可以。好，按的都不可以了，何况是你的，所以他一定不可能无条件的，就是莫名其妙说，哎，我这块土地送给你，他一定有一些的条件要求，他才能够把土地给你，或者把资产给你，或者给你钱，他一定有一些要求。那这些要求一定不会，如果不是立即可以实现，不是立即可以实现的话，那你就要承认，你这个就不能承认为收入，因为你未实现，条件未满足。所以你只能什么
用不平的，就是一个负债，因为你的条件没有满足，所以你还负有这个义务要去把条件完成，所以这个时候你就承认为递延捐助收入。那递延它就是一个负债的科目。好，那递延捐赠收入呢，会根据你的什么，你的条件完成的状况来转借递延捐助收入代收入。当你条件满足了，那你可以什么，把它转为收入，负债就减少，因为你满足了嘛。好，你的条件，政府要求的条件你满足了，那你就可以把它转为收入。但是如果这些条件呢，它的实现不是一次立即到位的，那你就要分次分年，好，慢慢去实现，慢慢去转，回转它。所以有点像呢，好，比如说好了，政府呢捐了一笔钱给你盖，比如说好了，政府因为要什么，要有文创，好像台湾，像高雄呢，博尔就是要什么文创什么，听说那时候要弄一个什么演唱会的舞台，我不晓得后来有没有成功嘛，哈。假设说政府补助某一个好什么这个什么媒体公司去做这件事情，啊，他收了这笔钱之后，他就补助递延，因为你要盖这个，盖完之后呢，你要根据什么？这个房子的使用慢慢什么去用折旧，就根据房子的年限来回转它的递延收入。好，所以这个你看你要去留意一下，你怎么去回转，你要看它要求的条件是什么。好，所以呢，我们这边看一下附录四。好，这边先讲的是股东的捐赠哈。285页呢，他说董事长王军呢，在5月10号用公允价值3000万的土地赠给富基公司作为新建厂房之用。那土地过户的手续费是5万，增值税是100万。他已经说了，好，这个董事长呢捐了这3000万的土地，但是我是裸捐啊，还不叫裸捐啊，就是我就捐3000万，其他什么费用都跟我无关。好，但是呢，公司呢，因为这个土地增值税呢，本来是原土地增值税是原所有权人要负担的。那原来所有权人是谁？是王军。但是那个董事长已经讲了，我都把3000万给你，你就帮我付这100万吧，哈，要不然那个我如果是卖的话，那当然是理所当然的土地增值税是他负责。而且呢，可是他捐赠的时候就这样的条件。好，那来看一下呢，假设呢我们是以25%的缴纳所得税，好，就是要挑战你咯。那你知道这个所得税，假设是股东捐赠的话，这所得税要不要交，那条件都给你了，你自己去判断。好，那你看一下第一个，好，我们刚才已经讲了捐赠土地当时候的公允价值是3000万，所以你可以看一下，在286页，我们先不管它，我们前面的解释是什么，我们土地就是3000万。那第二个，你捐赠呢，你是不是付了一些现金？好，你来过户啦，还有帮他缴土地增值税。好，所以呢，我交的现金，付的现金有105万，100万是土地增值税，5万是过户的费用。好，好。然后呢，我们剩下呢捐赠的部分呢，因为哪一天他卖掉的时候，这个土地有一天会卖掉啊。那卖掉的时候呢，你要承认你的什么？你的所得税，因为你基本上是，因为你没有你卖掉的时候，你的是全进，基本上我们的所得是收入扣掉费用，它叫所得。那这个例子里面呢，因为他的3000万，他并没有付任何的现金出去，就他没有花任何成本出去。所以这3000万乘上25%，就是未来如果呢，他这个所那个土地如果哪一天卖掉的话呢，他就会什么？他会要缴纳的。好，那不过他这个地方呢，好，这边他讲说，基本上他这个应该好，他说呢，这个因为他取得的时候他也没有付任何的成本出去，好，所以等于是他的收入了哈。它形式上是一个收入，但是它就是要交所得税，应付所得税。